大家好，我是西半野宇娟，今天来到西半山和大家介绍雍景台的单位。雍景台位于西半山罗便臣道，拥有豪华会所，最重要的当然是十一校网，名校林立。今次要介绍的单位位于一座高层G室，一入大门就是玄关，行入玄关就是厨房。厨房装修型格，开阳光猛。厨房入面有一个储物室，亦可以作为工人房的用途。行出玄关就是客饭厅，望向开阳城景。单位三房一套，实用面积是1062尺，所以连客饭厅都特别阔落。进入走廊就是客用洗手间，客用洗手间整洁企理，通风良好。客房就是洗手间的对面，光线充足。第二间睡房比第一间睡房略大，在设计上发挥的空间也更加大。最后就来到主人房，主人房采用曲尺窗，视野更加广阔，整个西半山尽收眼底。主人房拥有私人浴室，采用了环保的企缸设计。雍景台积大实用，拥有优质会所，位于十一校网，绝对可以满足到家庭下。如果睇开同类的单位，不妨上嚟睇睇，或者呢个就是你的心头号咧。